老花一没对答，回答一下臭宝们的氧化问题啊。电话说老花一，这个蝴蝶兰去年开完花以后抢过来了，今年没有出花剑，现在长成这样了，求解，谢谢。这不挺好的吗？啊，你求什么解呀？不用求解，你看它上面那个花剑上面长了个小叶子是吧？这属于很正常的一个现象，妈妈，这个没事啊，您正常的一个养护就行了，这属于正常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养挺不错的哈。你好，老花姨，我浇水浇花漏出来的水怎么跟酱油似的？以前是未知的旧土、叶糠和沙子，它能不跟酱油似的吗？你这个肯定是用过什么东西啊？你比方说你用过是不是这个是现在网上疯传的什么土壤黄化剂、防冻液类似的这些东西啊？啊？要么就是你家的酱油瓶子真的被打翻了，怎么会出现这样？如果说你之前什么都没用过啊，这种一般都是你那个未知的旧土里面的发酵了，二次发酵之后产生的一些东西，这个搞不好就，搞不好就是你用过什么东西，好吧？你原来那个旧土里面不知道用过什么东西。老欢迎您好，我不知道您的每日一答还缺问题吗？不缺哈。我希望大家没有问题，我啥时候这个节目停更了就好了。我养的珊瑚果冻月季小苗这两天叶子开始发黄，你山东地区你养月季小苗，你臭吧，你这个东西室外盆栽过冬它都有90%的生还几率，你这肯定是缺光啊，它叶子发黄很正常，天气冷啊，这个不没事，这个没事啊，这个晚上它冷很正常，这个没事。你这山东养月季还用问吗？你种地上本本活啥都不用管，靠天吃饭就行了，什么修剪打药施肥啥都不干，就直接种地上，你绿化带里面这样活嗷嗷的。有话说我种绿化带里边就死了，你种的少种的多了活的也多，种的少了不死的活的少吗？你这话说种的多死的也多，那肯定很正常，你养花谁不死啊？养花不死的那些都是在网上的那些大神，在梦里边的。老黄你好，可以帮我看看绣球咋的了吗？就是有一个叶子蔫了，其他叶子有些焦。晒的晒的宝贝儿，现在这个颜色呢叫秋色。前段时间有花问我，哎老黄一，我绣球叶子变成这种色的正常吗？没事，这叫秋色，好吧？有这个叶子焦了什么的，这个就晒的，别的问题不大。你家哪的？家里边冷不冷？如果你们那儿很冷的话，哈，就是说它可以落叶的。如果说不是很冷的话呢，这么晒晒也没事。明年春天的时候稍微避一避光照吧。冬天都这么长的光照，都这么强，都把叶子晒焦了，那到了春夏天还了得，是吧？适当的遮阳，绣球不喜欢强光的暴晒，光照可以给一些。老花姨老病号了，看看我这个白兰咋救啊？白兰问题不大，好吧？你能给你留三个叶子，这属于一个很正常的体现，因为白兰花的叶子很大，枝条相对来说比较瘦弱，它对于空气湿度的要求很高，很多的花友养白兰都这样。那你看我在前面棚里边我弄的那个白兰，它就没什么事，它对空气湿度的要求高。还有一个呢，它典型的是喜酸性花卉，你可以多接一些雨水浇花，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用反肥水啊兑水去浇。另外的话，有的花友总是说我嘴上给你们说弄个棚棚，其实我那边自己做了个棚棚，你们可以做个就是像鱼缸那么大小的那种棚棚，给它稍微加加湿，那也不错啊，是吧？这就想个办法动动手啊。说老花你好，我的一株蝴蝶兰根系不太好，却冒花剑了，还要不要保留花剑？这个呢就完全看咱们自己的一个长势了。如果说这个植物长得很健壮，是吧？虽然说根系不好，但是这植株整体很健壮哈，可以保留。如果说你看整体都要死不活了，还出花剑了，它可能就是那个叫什么叫回光返照啊，它开完花以后可能就离你而去了，它要完成它这种开花的一个任务和使命，所以说自己悠着点。好了，今天每日一答就到这儿了，觉得不错就点个赞，其他养护问题私密留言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得意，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了。